第一句话呢，就是人的命天注定。我们常说生死由命，富贵在天，命里有时终须有，命里无时莫强求，但行好事莫问前程。第二句话，世上本无事，庸人自扰之，烦恼天天有，不减自然无。越计较你就会越痛苦，越大度你就会越幸福，把心放宽了，事儿自然就小了。第三句话呢，是人生本是一场空，我们每个人都是赤裸裸的来，赤裸裸的走。既然我们不能够决定生死，也不能够带走分毫，那就享受整个过程，让自己享受生活，活在当下。第四句话，健康平安是财富，无病无灾是幸福。老话说得好，身体是革命的本钱，平安才是最大的福气。第五句话呢，是难得糊涂，吃亏是福。老人讲话，不聋不哑不当家，糊里糊涂过一生，大智若愚，难得糊涂是一种人生的境界，所以说吃亏才是福。第六句，人品是第一，不昧良心，人品永远大于能力，良心永远贵于黄金，人品好皆是好，良心在福气常伴。第七句话，智者不言，遇事无争，不说实则是一种智慧，不争则是一种修行，言多必失，沉默才是金。第八句话，一切随缘，顺其自然，缘来了咱们不惧，缘去了咱们不留，所有的遇见那都是上天的安排，若无相欠怎能相见呢。第九句话，知足常乐，开心就好，人生短短几十年，转瞬即逝，人生一回，生命一次，活着便是成功，健康就是赢家。